点解不停将啲家杯叠嚟叠去嘅？哦，原来呢个系近年学界新兴嘅竞技叠杯运动啊！究竟点玩噶？咁佢只需要用12只胶杯叠成唔同嘅金字塔，然后再收翻金字塔。最简单嘅项目333项目啦，咁就系佢分别叠出3个杯、3个杯同3个杯，然后再收翻嗰三个杯。个人项目之外咧，亦都会有双人项目、团体接力项目嘅。咁双人项目咧就系一个负责左手，一个负责去右手，去好考双方嘅默契性啦。团体接力项目咧就会4个人去做接力项目嘅，咁都系好考团体之间嘅合作性。这个运动所用到的杯设计上有什么特别呢？咁竞技叠杯咧，佢系有分两款嘅。咁第一款咧就系我哋叫嘅训练杯啦。咁而第二款咧就系叫做专业杯。训练杯咧，你会见到个顶有一个大窿同埋3个小窿嘅。专业杯咧，佢系一个大圆圈嘅窿。咁呢个咧就系令到佢个封阻系大细分别啦。个杯系上窄下阔，然后上面系会有通窿嘅效果，风咧系可以透过啲窿位咧透咗出嚟，令佢抽杯同埋放杯个速度咧可以增加嘅。除咗胶杯之外，仲有边啲工具噶？你都会用到计时器啦，只要双手摆喺上面，我哋平时比赛嘅时候咧会听到 ready get set go。然后选手咧就会放开手，个计时器就已经开始计时噶啦。咁时间系会以1/1秒。咁然后咧，选手只要双手拍熄个计时器咧，个时间去分出边个快啲而去分胜负嘅。点解呢个运动适合细路仔玩嘅？竞技叠杯运动咧，其实佢系一个唔受空间同埋年龄限制嘅一个运动啦。咁小朋友其实系好容易上手噶，我哋最细嘅小朋友甚至 K2 嘅小朋友都有嘅。一般小朋友佢大概我谂最多半个钟甚至几分钟已经学识到呢个叠法。咁我哋今日咧请嚟咗3个小朋友，同我哋一起分享一下竞技叠杯运动。我叫海嘉，今年10岁，我哋3个都系荃湾官立小学嘅学生。我玩咗竞技叠杯差唔多2年，我系香港竞技叠杯代表队成员之一。我自从玩咗竞技叠杯之后，我觉得我手眼协调同埋专注力都好咗，做每件事都会好分析咁样做咗出嚟，同埋尤其是系喺我遇到困难嘅时候都唔会咁容易放弃。我叫海乔，今年8岁，我玩咗竞技叠杯差唔多2年，我是香港竞技叠杯代表队成员之一。自从我玩了竞技叠杯之后，我觉得头脑转数比以前快了，令我阅读能力都好了，令我的成绩都有明显进步。我叫月月，我今年7岁，玩了竞技叠杯大概2年，我是香港竞技叠杯代表队成员之一。我参加了竞技叠杯这个运动之后，我学识了要冷静分析，因为叠杯要求稳定发挥，所以我学识了冷静。现在就欣赏一下小朋友的表演啦。